带你抓事件真相，掌握证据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伦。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一伦好，各位朋友好。还有资深两岸媒体人徐和谦。一伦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以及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主持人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还是很关心哦，现在美国跟伊朗谈到什么境地呢？好，一伦先跟大家讲结论哦，就是什么都没谈。好，原来啊是因为巴基斯坦行程现在喊卡。好，那当然说要去这一趟这个第二轮谈判的范斯哦，也就是美国副总统根本没有启程，他留在白宫，所以啊第二轮的谈判整个陷入了僵局。好，就是原定率团要到巴基斯坦推动会团的范斯仍然在华府哈，所以他的出访行程已经被美国证实取消并暂缓。好，伊朗也传出不出席会谈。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包含的是范斯暂缓他的出访行程，我们的赖总统也暂缓了他的出访行程。我们美台是同步的，请假期后朋友。好，那伊朗的外交部说哦，目前尚未做出最终决定哦，主因是美方在谈判过程当中释出了矛盾讯号，所以不会在压力或是威胁之下谈判。那他也呛瞎说，如果美国你不调整政策，对话就恐难推进。那现在呢，这个川普是不是也一个大转弯哦？所以很多人会说他又 taco 了吼。好，原本是说啊，这个20到22号的时候，川普还很强硬哦，说你看这个停火14天马上就要到期了，如果达不成协议，我就立刻恢复轰炸。大量的炸弹马上爆炸，而美军充分准备，封锁很成功，说伊朗别无选择。所以昨天一伦才呛瞎川普说，他不是又讲了14天前啊，说什么要炸电厂啊、炸桥梁一样的话，一直在重复。好，但是我们看到21号的晚上哈，突然他就反转了哈，他在社群上面这个改口说，哦，同意延长停火，我们等伊朗拿出方案再谈。好，也就是伊朗呛这个川普不敢呐，也就是确实不敢。那伊方的官员也直言说啊，延期看起来就是一个缓兵之计，为了突袭争取时间，所以他们也警告，一旦开打第一秒就要让美以陷入地狱，所以拒绝去巴基斯坦谈判，也说美国现在把谈判变成了投降桌。那伊朗确实看起来好像不得惊哈，因为他们也大秀这个肌肉。先看到川普发帖哈，也就是发贴文说延长停火，那伊朗这边就公开的展示导弹。好，我们来看相关画面哦，这是伊朗伊斯兰政权支持者在德黑兰的市中心展示一枚霍拉姆沙赫尔4的弹道飞弹。好，你可以看到画面上已经曝光了，这个是伊斯兰政权用来向他们的支持者展示以维持士气的武器，所以街道上人真的还蛮多的哈。好，那这个飞弹如果观众朋友有印象，就会发现之前伊朗不是有好几波攻势吗？里面也常常用到这一枚弹道飞弹哈。好，那延长停火但不解除封锁，所以现在川普还是持续施压，但是伊朗的高层也反呛。我们先看川普怎么说。他说，因巴基斯坦元帅穆尼尔跟总理夏利夫的请求，其实美国已经暂缓对伊朗的攻击。他说，只好和黑兰的领导人跟代表能够提出一项统一方案为止。好，那当然，伊朗的国会议长卡利巴夫的顾问有发一些回呛的言论。他说啊，川普争取延长停火的协议只是为了发动突袭来争取时间的策略。所以看得出来，伊朗对这一次的延长停火是有戒备的。他们认为美国还会有一些这个背后的一些手段再出啦。好，那当然，伊朗的武装部队他这个是发言人，他就说啊，伊朗精锐强大的部队其实早已经进入了100%的战备状态。一旦发生任何会针对伊朗的侵略或是行动，就会以强大的力量打击预定目标，那给美国、以色列一个比以往更加严厉的教训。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他们的这个袭击的反应还是持续的相当强硬。好，那目前美国这边的动作是什么呢？很多人说啊，美国看起来有一点点捉襟见肘。好，因为呢，有人发现有14架的美国空军 C-17A 的运输机都把军事的物资从美国运往了欧洲，好，再从欧洲运往中东。所以这代表什么？是不是军事的集结还在持续？也就是美国还是有准
准备接下来还要继续打战哦。好，那英国的皇家空军的费尔福德空军基地附近哦，有看到美国空军的 B1 跟 B52轰炸机哦，似乎也在进行一些密集的训练。好，所以光这2项的这个讯号，就会大家发现说啊，整个中东的情势恐怕还会有一些战争的变数。好，那原定今年退役哦，现在看到的是油猪攻击机痛击伊朗的船舰。那他现在美国空军就宣布了要延后他的服役年限。我们看到这个 A10雷霆2式的攻击机其实它服役是将近50年，原本就是今年要退役了。但是问题，伊朗战争爆发之后，看到 A10的表现还是蛮好的这50岁的中年还是可以继续用下去。所以美国的空军部长梅因克就宣布说，好吧，那你就再多留一点时间把它延役到了2030年。那当然，这样子的延役，也有人觉得说啊，是不是也可能是对伊朗发动下一波大规模打击？美国正在进行准备。好，那当然大家也很关心在海外漂流了10个月的福特号。创纪录的附属其实船员们都疲惫不堪，那他船员的心理健康状态面临一个崩溃，所以美国的海军甚至还引进了一个治疗犬叫 Sage， 成为了船员心理咨询的联络员。Sage 还被赋予这个上校的军衔这个治疗犬也是立大功。那华尔街日报说 Sage 在这一次的部署期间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忙碌。好，为什么忙碌呢？代表有非常多的船员需要他来治疗，也表明了船员身心疲劳的程度是加剧的。确实啊，真的没有部署过这么久，所以也让很多人是船员非常的心不安。那我们刚刚开始看到的这个美伊谈判啊，真的是谈不成啊。永明教授怎么看？你知道，从停火到现在之所以一直的拖延，一直的 tackle， 一直的没有办法真的进行有意义的接触跟和谈，只有一个原因：川普的话太多了，而且他不断的在说谎，他也不断的在 tackle， 他也不断的在夸大其词，所以现在是在这2天。美国不只是封锁，继续封锁荷姆兹海峡。其实17号的时候，伊朗曾经说要开放，但有条件，军舰不可以，要照伊朗指定的航道，以及要付费。那这个其实大家某种程度都可以接受了，至少眼前解决这种出不来的困境。可是呢，美国持续的封锁整个伊朗的港口。那第2天，革命卫队就说那不开放了。不开放之后，你看到昨天，美国又针对伊朗的货轮在做攻击以及扣押。那你怎么在今天能够期待伊朗去巴基斯坦做谈判呢？这就是在谈判的过程当中美国这方面就尽量把这个情势做极限施压，展现一个对他自己有利的这种筹码跟情势。可是那谈判的另外一方呢，就觉得我如果这个时候去谈判接受任何东西，那就是投降退让嘛，甚至去的本身就变成一个投降退让。川普讲的没有错，伊朗内部不是一个单一的这个声音，他的民选的政府，像总统跟外交部长，一开始的时候3月7号，伊朗总统曾经还跟海湾国家道歉，对不起，打了你们的这个美军基地。但是呢，当然革命卫队说，当然要该打。然后呢，到4月17号，伊朗的外交部长自己也说我们要开放荷姆兹海峡，可是革命卫队说哪有那么容易的事情？所以伊朗内部是有一些不同的声音，可是现在他们一致对外，一致对付美国，而且就是不退让。那川普因为真的话太多，而且一天1个小时甚至发了6、7则，那6、7则后来证实都不是真的，那自己在那边自吹自擂，一个人的就是频道，一个人的舞台。然后呢，发觉到他其实底下的观众被他搞得晕头转向，可是呢，发觉到都是错误的。美国的民调现在都出来，只有17%的美国人认为川普在这个推文上面讲的是真的。特别是在伊朗的这个事情上，大家都被他搞得晕头转向。另外，美国有什么筹码？其实他现在已经说停火，而且现在不确定是永久停火，就无限期停火。还是说延长停火，因为这2个不一样。如果是延长停火，他可能会又再设一个这个期限。那如果是无限期停火，他就不讲话了。所以现在我觉得情况
当然对国际油价贵、能源经济，这不一定是个坏消息。也就是说，双方不会立即的再度的走向战场。那可是美国还是持续的封锁整个伊朗的港口，我觉得这种对立的情势没有缓和。但也显现出美国不敢打，美国不敢去打伊朗的电厂、桥梁。各位，你可以说桥梁是跟军事有关，但你打电厂就影响到民生，这是违反国际人道法的。我觉得美国的军人都可以去质疑说，如果我的统帅要求我去打伊朗的电厂，是不是要去遵守执行？国际一定会严重的谴责，所以他不敢打，那他也不敢去进行地面战争，他也不敢去夺岛。然后呢，他现在甚至不敢去对荷姆兹海峡进行任何的护航，所以川普伊朗方面也看准了这一点，那当然他就不参加这一次的会谈，然后呢，双方可能要持续的后续再透过巴基斯坦再做传话式的交换意见，看看能不能够再找到相互能够找时间坐下来，由巴基斯坦作为一个调解者，再进行下一波可能的会谈。好，我觉得永明教授讲到一个重点为什么伊朗知道那么多不敢？就是因为川普太爱放话了，但是都做不到，所以大家就知道他不敢了哈。好，将军怎么看？因为现在说美国急筹武器，然后有一些讯号，好像真的他们有一些困难。那个他是走了空中安全运输走廊，这空中运输走廊运量毕竟有限，因为这些武器装备毕竟尤其是这个弹药都要走海上，那海上的话慢，空中的话危险，有些的话它是不能用这个运输机来运，尤其是炸弹会在空中爆炸，那整架飞机都炸掉了这个是非常危险，所以它就是印一些装备。那这些装备的话，勤监侦的装备或通信装备、电子战的装备，可以拿空中运输走廊来运输，但是毕竟有限。那最重要的是我们知道这是武器弹药，尤其是弹药这一方面，那还是要靠海上。海上毕竟慢，因为你要进入地中海，经过苏伊士运河到红海也是有风险的，因为红海那个地方没有那么平静。那你要知道到这个非洲南端的好望角再上来，那是旷日费时。所以美军在这一方面弹药消耗的太快，但是补给的速度太慢，是它的一个问题。毕竟太远嘛，隔了要远渡重洋。那我们现在看到底是美国想要继续打呢，还是这个伊朗要继续打？我认为美国在这方面的顾忌上会比较多。是谁不想打？是美国大概不想打，因为它有3个方面的顾量。第一个呢，前面40天的战争美国的战损太大。我们知道有这些伊朗的弹道飞弹、伊朗的无人机，还有伊朗的巡弋飞弹，造成美军的助力，甚至美军的空中预警机、空中加油机战损。那以前从来没有空中预警机被击毁过。那这一次，这个E3的空中预警机竟然被击毁在地面上，所以美军的战损太大，他要去考量还要不要继续打下去。所以谁比较不想打，美国在这方面他会有考量。战损太大，要不要继续玩下去？第二个呢，北大西洋公约组织不支持。你看，32个北大西洋公约，除了美国之外，其他没有一个愿意参一脚。所以美国在那边变成，他可以本来要纠团，大家一伙来打，就像阿富汗战争还有伊拉克战争，大家一起来打。现在没有，伊朗战争只有美国一个国家在玩，他很孤单，风险高，代价大。所以美国在这一方面可能并不想玩下去了。这方面的因素比较高，那反正伊朗防卫一代劳嘛，你要打继续来打吧，反正他也去年2025年也打了，今年2026年继续打，他也打习惯了，也穷惯了，在这方面呢，打跟不打差别不大，但是对方的顾忌多，因为只知道伊朗的原则上对等报复，如果是这炸他的这个炼油厂，还有这个我们讲到的这个油井，那伊朗也炸对方的，所以应该来讲。对方的顾忌会比较，因为伊朗的比较廉价，对方的比较高科技、高价值，是这样子，所以损失上不对。所以这个北大西洋公约组织不站队，也造成美国川普总统很大的压力，可能自己玩下去，那自己玩下去，通常自己来负担。第3个，我认为对川普来看呢，压力更大的是他国内，因为国内有将近70%反对伊朗战争，要其中选举了，那么多人反对，你还继续玩吗？第一波玩下，第2波的话，搞不好到达80%反对，那怎么玩下去？我认为地面战的风险才能够让伊朗屈服，但是地面战，美国更会牺牲更多所以我认为美国的这个压力大，
让呢川普在那边犹豫不决，而造成这个延宕。好，所以就是川普踢到铁板了啦，哈。何谦老师怎么看？是这个，大家现在都在谈 tackle 这个词啊，但我觉得这一次 Trump 呢，这个 tackle 我觉得并不可耻，我们也没有必要去特别的取笑他。为什么？因为其实大家说啊，胸怀利器啊，杀心自起。不可否认，美国仍然是今天这个美军啊，仍然是全球今天这个武力综合实力最强的国家。所以，当你拥有这么庞大的部队跟战略资源可以调动的时候，你自然可能会采取一种本能的采取，那我就打了算了，或我就用暴力的方式来解决，来遂行我的战略目标。所以 Trump 这一次他如果不tackle，如果不宣布延期，反面是什么？反面是我们看到2月28日战争到现在，伊朗已经有3600多人死亡啊，其中1700多个是平民，还有254个是小朋友，是孩童。那在黎巴嫩，另外一条黎巴嫩跟以色列的战线，那当地也有超过1500人的平民死亡，超过100万人被迫离开黎巴嫩南部的家园。所以对 Trump 来说，或是对整个战局来说，如果我们把谈跟打画成一个 X 轴跟 Y 轴，那其实就是4个向量嘛，边谈边打，不谈不打，谈而不打，或打而不谈。那我们原本说，如果在有谈判的情况下，伊朗跟美国进入一个14天的谈而不打的情况，那现在可能进入一个没有明确保证的，没有明确这个 Trump 说我是单方面的 hold on， 我单方面的暂停终止我的军事行动，一直到伊朗方面提出一个完整的谈判方案为止。所以我们这个指针其实是在谈而不打跟不谈不打之间啊摇摆。那一不小心，如果他这个改变心意，那可能会进入打而不谈的这种情况。那当然还有一种情况是边谈边打啊，那就像这个战争初期的时候，大家通过这个 back channel， 通过这个幕后的管道来交换这个意见一样。当然，我们从人性的角度来看，当然是希望说，因为现在这个问题，川普已经说了很几次了。他没有要去这个占领整个伊朗这个国家啊，他甚至也声称说伊朗的政权更迭已经完成了，所以政权更迭也不是他的目标。当然，伊朗方面是否认了，伊朗方面说我们伊斯兰共和国还在啊，哪有什么政权更迭？但是显然我们看到 Trump 他是不断的在去缩小他要完成的这个事情。他现在就说我们现在要完成的协议的目标就是2件事情：一，霍尔木兹海峡的重新开放；二，伊朗要不能拥有核武。所以其实不能拥有核武这个大题目拉开来，再细分下面几项，其实很多的具体的项目是可以谈的。一个就是浓缩铀嘛，伊朗的440公斤的浓缩铀要怎么处理？是要稀释呢，还是要转移呢？然后这个转移到底是转移到第三国呢，还是在这个波斯湾上面找一个岛，然后大家一起监管呢？还是要转移去美国呢？啊，这个是大家都可以去拉锯跟谈判的议题。那甚至当然，伊朗现在也有往里面去加新的议题。伊朗就说，那如果你要要求这么多，那你要把我的什么400亿美金的资产被你制裁跟这个风洞的问题要一并来解决，然后那美国又提出，那我们还要再处理一下你的导弹基地、导弹问题跟地区盟友问题。那其实很多东西都是已经在路上了，甚至已经很多东西都已经谈得很有谱了。所以我相信啊，这个 tackle 没有这么值得取笑，甚至如果放在把人命看得更大的话，我们其实要赞赏川普的这一次的冷静。是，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你可以看到美伊两国在谈判当中其实有2个主要的焦点，一个就是浓缩铀，另外一个就是赫姆兹海峡所以我们来看赫姆兹海峡目前的状况经济怒火的情况之下，现在海上是不是在玩猫捉老鼠的游戏呢？因为航运追踪的数据说至少34艘的伊朗油轮已经绕过了美国封锁。好，那当然看到了相关的关联是，其中有包含数艘运载这个伊朗石油离港的船只。那尽管川普曾宣称封锁是一个巨大成功，但是实际上的数据却看到，其实还是有蛮多的伊朗油轮绕过美国封锁的。好，那你看到美国印度洋拦截受制裁的油轮说曾走私伊朗的原油，这是美国国防部表示美军在印度洋登上了一艘曾走私伊朗原油而受到制裁油轮的目的，仅是为了破坏支援伊朗的非法网路。好，根据这个网站资料显示这个油轮可装载的是200万桶原油，接近满载。好，目的地为新加坡。那美军的中央司令部说，我们已经明确的表示，并拦截为伊朗提供物资援助的受制裁船只，说不论是在哪里运作的。好，那现在呢，伊朗也是要求美国要归还扣押的船只，不然他就会采取报复行动。也就是一艘美军的飞弹驱逐舰不在阿曼湾吗？像试图突破封锁的伊朗货船来开枪，并
定期扣押，引发德黑兰的不满。所以伊朗的外交部有呼吁美国的海军要释放扣押的伊朗货船跟他的船员，而且誓言要进行报复的行动。所以你可以看到，目前单日的通运量说创新低。那这个海事分析公司温沃德发布了报告，说19号这边只有3艘的船只通过荷姆兹海峡，确实也创下一个新低。最近以来啦，那军事专家则对此分析说，伊朗仍然握着海峡的钥匙。所以荷姆兹海峡目前看起来，美国跟伊朗各执一词嘛，那他们都希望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可以掌控的权利，但这就是在谈判上一个最困难的点。好，那另外一个就是认知战了，因为习近平才允不军援，但是美国拦截了中往运往伊朗的船只。那川普现在又发话了他说德黑兰在停战期间试图要补充军事的物资，所以美军我们就拦截了一艘载有中国提供给伊朗礼物的船只。他说它的内容物不太友善，他甚至说我有点惊讶因为我以为我跟习近平主席已经有了共识。好，他讲的就是之前不是曾经说跟习近平有通过信吗？我那时候还讲说这什么年代还在通信他说当时习近平有跟他讲说不会提供伊朗一些东西说他们有共识，但他说很惊讶，原来跟习近平没共识啦好，那当然这件事情传到中国大陆外交部发言人的耳里他说据他了解这是一艘外籍集装箱，也就是货柜船。他说中方反对任何的恶意关联跟炒作，当然是意有所指也就是在呛川普说你不要什么事情都跟我们中国有关。那确实就像有名教授说的，川普嘴大，真是添乱了整个局势尤其川普告诉了彭博社说，伊朗已经同意无限期暂停他们的核子计划要告诉了哥伦比亚广播公司说，德黑兰同意一切并将与跟这个美国合作移除他们的浓缩铀。那也告诉另外一间外媒说这会议可能在周末举行，而且可能会达成协议，种种都是川普在放话。然后他也特别讲一些川普政府的官员其实有私下的跟 CNN 承认说其实现在谈判蛮敏感的，那伊朗人其实对美国不信任，所以川普的公开评论对谈判根本就是百害而无一利那现在震惊华府的爆料说，川普一度接近要做出一个核决定金假期就 combo 真的是完全暴走的人物前中央情报局分析师有爆料说川普在紧急会议上面有试图取得美国的核密码，但是被高级军官阻止我真的要赞叹这位高级军官，你这是在淫威之下还能够赶快阻止他。好，那在一次关键的伊朗救援行动期间川普被排除在战情室的会议之外因为相关的官员很担心川普的脾气可能会影响行动，所以把他排除在讨论之外。好，那我就想起他上次不是有一次在战情会开完之后对媒体讲去澳吗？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一次那看起来这个川普脾气确实不太好。好，那伊斯兰堡美伊的会谈川普24小时内发布了8条关于中东的贴文到底意味什么呢？我们看到这伊朗的这个部分也讲财政崩溃也说他在社群平台发布了8则反映出他对中东的敌对局势不安。好，那这些贴文当中他抨击了媒体、民主党竞争对手，又有伊党的领导层川普贴文都体现了他屡试不爽的软硬兼施策略。所以是不是美国想透过胡萝卜加大棒来促成协议的达成？那当然有些人认为这就是川普一贯的风格，他喜欢极限施压，但是又看起来伊朗也不买单。我们先问有名教授。所以他真的话太多了。而且不只是伊朗人不信任他，现在连美国人都不太信任他讲的话，全球很多人都不信任，正是如此。那过去24个小时卡达政府就公开的说，禁止美军再利用在卡达的美军基地攻打伊朗。阿联酋更进一步，要检讨战后之后跟美军的军事合作关系，也就是可能要求要减少。沙烏地阿拉伯也有同样的言论，现在大概只有巴林，美国在这边有最大的空军基地、海军基地，那事实上都被炸，还没有讲话。所以这2天，其实美国也感受到这个战争，美国其实在战场上是失利了，而且影响到海湾国家。当初引美国来，你几乎是每一个国家、每一个地方遍布美军基地，在整个中东地区，美国将近有20个正式的大基地。40个小的这个据点，
所以大概人员来到45000人，在这一次战场上证明他没有办法发挥他军事稳定的力量，反而变成这些国家遭受到攻击。然后呢，更不要说现在能源、天然气都出不去，每天大概减少1300万桶，那就减少多少钱呢？所以这个问题，现在海湾国家开始已经针对美国的攻打伊朗的政策，在抱持了高度质疑，甚至未来军事合作关系都会受影响。那你觉得美国还有能力再打下去吗？他从哪里再去进行对伊朗的攻击呢？从林肯号还是迪利波里号？那必须要远在印度洋上。那你持续如何再去强化对伊朗的港口的封锁呢？所以军事上会越来越严重。那我们刚才就是有网友就讲得很有趣味啊，川普可能以为说打伊朗这个杀鸡儆猴，结果这个被鸡都没有办法打不过鸡，对不对？那所以我觉得伊朗的自己的谈判代表也说，这2天也说，失败的一方凭什么来定这个议程？哦，他们真的这么认为？自己虽然遭受到严重的受创，15000多个据点被打，然后呢，2000多人死亡，2万多人受伤，168个小学女学生被炸死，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他们都忍下来，容忍下来，然后呢，持续还跟伊朗对抗。那当然，整个经济源也在这个封锁之下出不去。我觉得这个伊朗大概也有它一定的经济上的忍受程度，可是能够忍到多久？现在双方有一点像是在玩所谓的懦夫游戏，也就是 game of chicken，彼此在相互撞，看谁先转弯，谁先退让。那目前看起来，美国至少在军事行动上已经转弯啊。那这个但是承认现实，也就是说，其实你在之前从2月28号到现在40多天的军事行动，其实是失利的。那能不能够接下来持续的在封锁上相互的能够去退让？现在可能不一定在谈判桌上，可能在彼此的行动上各自的去转圜哦，这个可能让这个情势慢慢的在做转变，但是在谈判桌上呢，都不一定会真的能够达成协议的。是，好，将军怎么看？我认为这个川普在这个时候应该是这个沉默是金，或者是惜话如金。不要再讲这个有发言人。白宫有白宫的发言人，让白宫的发言人去讲。那国务院的事情，国务院也有发言人，让国务院去说，这样子会比较好。为什么？这样转圜的空间跟弹性会比较大。他们这些发言人讲的哪个地方有一点点不对，再出来再做澄清，再做说明就可以。有个防火墙，有一个这个有个缓冲的空间，这个是非常重要。你总统一讲，那讲白了，那个赫格塞斯或者是他的这个我们讲到的。副总统没办法讲了，因为总统说了，总统说话算嘛？你其他人能够帮他去圆吗？不能圆了嘛。所以人家以前的半夜睡不着觉，把心情哼成歌，他把心情写成贴文呐。对，你这样子出来的话就没转圜空间啊。那国务院这谁都那个都不能讲了嘛，就不能去谈了嘛。他把话讲死了嘛。所以我认为他这时候惜墨如金会比较好，然后他也就不用大发雷霆。为什么会大发雷霆？因为压力大就会大发雷霆嘛。压力不大，从善如流，高高兴兴，那不是很好吗？你看他现在他诸事不顺嘛，战事不顺，他就压力更大了。本来打4天，没想到打了40天，伊朗也不屈服啊，那这样的压力是不是更大？那下面就是战略判断错误，你才会造成战事失利嘛。没想到美国的军事实力盖过全世界嘛，都可以赢的嘛，这样子没想到你打成这个样啊！美国打仗不会输嘛，但是你问题你打成这个结果。川普压力就很大了，对吧？然后这个国际也不挺，我认为就是因为这样当初过度乐观，应该哀兵必胜，这个东西打下去会怎么样？可能会有往不利的方向发展，我们要怎么样去管控？怎么样去做一个风险的控制？要这个样啊？没有，很乐观啊，他马上可以把它拿下来了，一锅端，伊朗就屈服了，就达成他这个美国的战略目标，其实不是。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核决定是非常危险的。你看啊，在长崎、广岛那投下那个核弹呢，是17000吨的核当量。现在不是嘛？现在都几十万吨的，100万吨级的核当量，那下去不得了啊！我们看死了几百个孩子不得了，核弹投下去死掉的孩子几十万、上百万的孩子死掉，这万劫不复啊！所以这个他常有考量，还好那一个上将把它挡下来。
真的，因为不知道那种没有经过战争的，或者没有经过战场的，他不知道那种惨状。那核武动下去是不得了，全世界大概一个国家会高兴，以色列而已，因为你帮我把伊朗毁掉了，是这样。但是造成的代价，还有环境的那个严重的破坏，甚至那个造成全世界的动荡，那是不得了的。所以我认为要非常谨慎。好，这显见哦，就是川普真的是打不成、打不赢，所以他才必须要用到终极武器嘛。何谦老师是刚刚议论也介绍到，包括卡达、包括阿联都在近日宣布了一些降级的动作，也就是说不准让自己的军事基地去介入这一场美伊的冲突。那我想，其实区域间的国家已经把这个形势看得很明白啊。如果这场战争不管以什么样方式结束，打完了，美国毕竟他不生活在这边嘛，美军除了这些基地之外，大部分美军走了就走了，但是仍然要跟伊朗朝夕相处的人是海湾6国，甚至是整个中东更大范围的国家。所以其实我们看到啊，就是说地区的国家已经自己在行动起来，在进行一场地缘格局的重组。今年其实2026年国际政治政坛的一个大词叫做 Middle Powers， 中等强权的崛起或中等强权的合作。那这个概念呢，或这个号召最早是今年年初1月在达沃斯论坛，加拿大的总理卡尼他就跟全世界说，过去几十年来那个由美国所主导的以国际规则为秩序的世界，对不起，不会再重来了。我们不要以为川普只是个变数，就算川普下去了，美国要轻易再回来主导这个秩序也非常难。所以其他的中等强权，我们要自己团结起来，自己灵活的去找伙伴，自己多方的去这个对冲你的风险，然后呢，去自己靠自己维持这个国际的多边的秩序。那上个礼拜呢，在土耳其的这个安塔利亚外交论坛上发生了一个不大不小的事件。我们可以看到，土耳其、埃及、沙烏地阿拉伯跟巴基斯坦这4个国家的外长就聚在一起，那商谈一些事情。当然，他们对外说，我们不是要组建一个军事联盟啦，但是大家合理的推测就是说，如果美国跟这个伊朗的谈话失败的话，那可能土、埃、沙跟巴基斯坦这几家大家可以看，把地图摊开可以看到，它是地缘幅员非常辽阔的，从北非到土耳其的安塔利亚高原，然后沙烏地当然是整个阿拉伯世界的核心，再到巴基斯坦。巴基斯坦它一方面它这个在这个世界这个地图的中东范围的最东边，另外一个它是一个核武国家。那这4个国家可能就要一起来接手跟这个地方的安全，然后并且彼此这个合纵联合啊，然后并且跟这个伊朗长期的做你说做抗衡也好，或者周旋也好，来防止战争迈向这个不可收拾的一个残局。所以我们其实都可以看到，就是说，过去虽然这些国家都是美国的盟友啊，跟美国也有互相的关系，但是大家也已经在做第2手的准备。就如果美国不玩了，或者说美国的战略威信，因为川普这样又声言又塔口反复，我昨天晚上看到伊朗驻加纳的大使馆，他发了一条帖子，他说他统计了一下，过去24小时之内，川普做了以下几件事情：一，他感谢伊朗；二，威胁伊朗；他指责中国，也称赞中国；他宣称封锁是成功的，又宣称要达成协议，然后又说炸弹会落在伊朗的身上。然后他最后一句话，这就像一个群组聊天室，每一个成员都叫川普。所以我想，这个现在都是段子手啊。所以我想，这个美国的战略威信在中东的消退，已经是一个现在区域国家都看到的力量啊，看到的现象。那么之后，不管这个停火协议怎么谈下去，我想区域国家自己行动起来，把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上，会是下面的一个新的主题。好，所以不是有人用那个梗图吗？说川普，我跳出去了，我又跳进来了，对笨蛋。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现在看到美国也有一点点在打这个抗中牌哦，但是我们先看到这则新闻，是因为有一位中国的公民在美国偷拍了末日飞机，他是在纽约甘乃迪的国际机场被捕，好涉嫌在内布拉斯加州的奥夫特空军基地拍摄了敏感的军机照片，好，而且计划在离境前还要再到是奥克拉荷马州来拍摄另外一个军事基地的飞机。好，那这件案子是聚焦在他在奥夫特空军基地的活动，美军的战略司令部就位在此地是五角大厦最敏感的设施之一。好，那奥夫特空军基地里头有多款高价值的侦察指挥机型，包含了 RC-135侦察机、E-4B 空中指挥机，所以后者又被称为是军方的末日飞机。所以现在南华早报又有特别报道说长期以来美国一直试图要将中国纳入新削减战略武器条约。好，这个
条约呢，就是目前世界上仅存具有约束力的核武军控协议，但是在今年2月的时候就已经到期了。所以呢，川普跟美国国务卿卢比欧都曾经多次的表达，希望把中国拉进来。好，美国的议员有特别讲到说啊，中国是必须要参与这个核军控的谈判。那转头又放话美国说，必须要加快核现代化的进程，包含部署更多的轰炸机。好，那当然在国际上讲到中国这边的外交部就有相关的反应，他说中国的核武力量跟美国、俄国完全不在一个量级哦，在当前国际安全环境之下，要求中方现阶段要参与所谓的是中美俄三边的核裁军谈判，说不公平、不合理也不可行。好，给了3不的这个说法。但我们看到的是，中国现在像是共军的四川舰，它也有一些行动，因为他们到了这个南海来开展试验的训练，它是从上海起航到南海的相关海域来开展科研的试炼跟训练的状况，好，测试这个舰艇多个系统平台的运行情况。好，这四川舰是一个双舰岛的设计，那前后的舰岛都各司其职。那前舰岛主要负责是航行指挥，那当然后舰岛是负责航空管制，对无人机、直升机跟这个有舰的战机进行一个合理的指挥，所以可以大幅的提高作战指挥的效率。所以四川舰当然它的动向就备受关注嘛。那现在中国的辽宁号航空母舰也南下说不只是例行的演习，好，因为现在菲律宾跟美国举行肩并肩联合的军演，那川普跟习近平也举行这个峰会，这个时间点解放军好像发出一个军事讯号。好，对于北京而言，目前的军事行动不只是对附近军事演习的回应，也是峰会前向太平洋彼岸华盛顿发出的一个胁迫讯号。他说，这才是隐藏在军事演习背后更宏大的外交战略。好，这是相关的分析。那另外，中国的长剑10的巡航导弹射程说提升到2000公里。好，3重惯性制导希望能够突破敌方防御系统，并打击印太地区。那为了防范中国的一个极音速的这个武器，美国的海军神盾舰也将首度配备的是爱国者的飞弹，拦截飞弹。那路透报道说，克洛西德马丁公司已经获得了合约，把陆军使用的爱国者飞弹拦截系统要整合到美国海军的神盾战斗系统上面。那当然就是要强化海军驱逐舰队的飞弹防御网。好，另外我们看到了日本的部分因为现在美国之音报道说，美国不但在20号有参与这个肩并肩的联合演习，它现在也是大幅的放宽了武器出口的规范，就是同意杀伤力的武器出口。这个防卫政策的转弯就引发了国际的高度关注。好，那美国的态度是说我们美日是印太和平稳定跟自由的基石。那日本的政府也说他们接下来有想要邀请这个菲律宾总统作为国宾访日。好，这个是一个报道说已经协调要考虑这个菲律宾总统小马可仕要来这个日本访日。好，那他会跟高市早苗来会谈，携手推进自由开放的印度太平洋。好，如果说第一岛链的话，那怎么能跳过我们中华民国呢？这个赖总统也想跟高市早苗会面啊。好，那当然日本的经济团体代表团希望在6月的时候有一个访陆的计划。那这被说是中日关系恶化以来的首次，也就代表说中方的态度可能是趋缓的。好，那美菲的肩并肩军演登场，菲律宾人是很忧虑会有这个卷入战场，所以希望是以民生为主啊。我们看到其实就有抗议的人士认为说，肩并肩的军演跟伊朗无关但是军演会允许美国在他们岛屿上测试武器跟飞弹，因此这项军演会把菲律宾拖入美国无止境的战争当中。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相关大家真的都很害怕战争啊，尤其现在全世界局势非常的不稳定。好，那因为有些战情的部分，我们先问将军怎么看？我认为这个核武核军控要去把中国大陆纳进去我认为这个似乎在比例原则上没有办法形成一个匹配，因为美国的核武的数量大概5000多单位，中国大陆的核武数量大概500多单位，因为5000跟500差10倍你大概大陆一半1/2也差不多，要1/10，就是100分跟10分在比。你这样的话，你怎么样？数量上，你要把它拉进去，我认为是不是美国先裁减它的核数量，俄罗斯呢？俄罗斯也裁减它的核数量，大家来裁减，通通裁减500个单位，差不多。
俄罗斯500个单位，美国500个单位，中国大陆500，大家500个单位。我认为不要增加核数量，应该大家都裁下来，不要让中国大陆提升，让美国跟俄罗斯压下来，不是很好吗？我认为就因为大家玩多的话，核武的数量越多，这个擦枪走火的可能性越高，因为大家来比数量，说话 all in 进去，那还得了？那不是地球整个毁灭嘛？我认为是要先裁，把俄罗斯跟美国先降下来再说，其他的那个没在同一个集成里，那个同一个单位、同一个层级，你把人家做限制，你这大国都有啊，那就变成核讹诈，我是你的10倍啊，大家来玩嘛，那就我认为不好，这边的核武竞赛，我认为大家应该先裁。所以有时候很多事情呢，从另外角度来思维会比较好。不要说这限制数量，我们先把它压下来，不是很棒。另外来看呢，这个美国的这个飞弹巡洋舰或飞弹驱逐舰要增加它的反导，就是飞弹拦截能力，我认为这困难度蛮高的。为什么？因为现在的飞弹都是高超音速飞弹，高超音速你在海上啊，海上所有的军舰是没办法逆中，因为它太大，你怎么去逆中？没办法逆中。那你没办法逆中状况，一定是被发现、被锁定，然后来自于这些现在都高超音速，你怎么去拦？现在海上我们知道也是有曲度，它来自于太空或者是巡弋飞弹。巡弋飞弹你看不到，你看到是近了，来不及。空中的话是高超音速，你很难拦。所以他说要把爱国装上去，你花的代价很高，但是能达到多少效果，这是问题在这个地方。同时不要忘了，还有一个水下的，因为水下的不管是潜舰啊，现在还有水下的无人机，哇，那不得了，那不是无人机，他就上去跟你靠近，就把你从水下击毁。所以现在海上的这威胁的来源是蛮多的。你现在要装一个把反导系统装在这个军舰上面。你现在已经有标3啊，标准3型的这个拦截的飞弹，还有标准6型的啊，那这些是还要再装上这个爱国者3，你到底有多少能力？问题是你有多少的预警的时间？因为你现在啊，从发现然后到发射，你要发现了飞弹来袭啊，再发射反导的系统去拦截那个飞弹，这个困难度，这个最主要是它的时间太短暂，可能变成了猝不及防，根本来不及。所以可能投资了一大笔的金钱下去，哇，打水漂，可能发挥的战术效果相对有限。那这样子不是就白搭了吗？你看我们这一次伊朗战争，这一次以色列也好，美国也好，消耗了大量的爱国者飞弹，结果还是有地方被炸。这是在路上在陆地上那如果在海上呢？那在海上的状况是比在陆地上还更严酷嘞。所以我认为这方面的投资。我认为合不合这个成本效应，我认为是值得怀疑。好，游明教授怎么看？就在前2天，4月19号，36000名日本人，而且大部分是年轻人，60%是女性，在日本的国会去抗议高市早苗再军事化，抗议他要把日本卷入战争。可是呢，在自民党的70周年的纪念会上面，高市早苗明确的讲，要准备修宪，要把自卫队的合法性给在宪法里面改正。然后呢，昨天他正式的通过修改武器输出的这个限制。过去武器输出，日本呢其实真的是传统武力的大国，它也是军火武器的这个制造的大国。可是它自我限制，在这个过程当中，它只能够输出像是救难、运输、警戒然后的监视以及雷达扫雷相关的武器，这次这个限制拿掉，所以它所有的战斗机、船舰都可以输出。澳洲已经下了11艘最上级护卫舰的订单，菲律宾也要买。那这样子的一个作为所有的西方媒体的评论，我也赞成。日本其实已经要摆脱和平主义了，要背离和平主义。日本的和平主义是一个复杂的整体。包含它当然在2次大战作为一个侵略国、战败国，然后呢被美国从1945年到1952年的被占领，1954年加入到联合国，1951年到60年签订美日安保。可是呢，它的宪法第9条也明确的讲，不去以武力然后去处理它的国际关系，同时它也在以吉田原则签订跟美国的这种军事同盟，把军事交给美国，日本发展经济，才会有战后日本经济的发展。所以他就守的是叫专守防卫，
然后呢，坚持非核三原则以及武器不输出。现在高市早苗一个一个都要改，他要改非核三原则，要引进核武，也就是未来可能的核动力潜舰。他现在已经改了武器输出，要卖给许多的国家。然后呢，他现在要去修宪。所以你觉得这样子的做，真的如日本所说的，他只是要去鼓励日本的军工产业，这是很大的一个产业是没错，他也许想分这杯羹，但他也说透过武器的销售和别的国家建构民主军火供应链。我怎么听起来像台湾的青鸟的讲话？你知道？然后呢，说这个可以强化日本去嚇阻中国、北韩跟俄罗斯，真的能够吗？还是说，其实你拿掉这些限制之后，你背离了和平主义，结果呢？你怎么跟美国说不？这一次美国要你去到荷姆兹海峡扫雷，那你说因为法律限制，你现在把法律拿掉之后，你将来怎么跟美国说不？你将来会不会导致区域的更为紧张而发生冲突战争呢？那36000名年轻人的抗议要听到啊！对，其实有一些分析师认为说啊，日本跟中国有可能接下来有冲突发生的可能性哦。那这是大家最不想看到的。何谦老师，是这个，我记得上一次我们在谈论 Trump 说他要访问大陆的预定日期延后的时候啊，延到5月14号、15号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就说，可能在川普访问北京之前，大陆会通过一些举动来为美国的行为，特别是在东亚地区的行为画下一些红线，来告诉美国说，你在委内瑞拉搞这个强撸马杜罗，你在伊朗搞这个直接的去轰炸伊朗，但是我要跟你表达的就是说，在西太平洋这个地方，在东亚这个地方，对不起，还有我们这边，还有中国的力量在这边，所以美国不能在这个地方为所欲为，你要谨慎的从事，否则你要付出的可能的成本和代价是完全不一样的。那当然，这个画红线的动作跟方式有很多种了。最近这2天，我们就刚刚才看到，这个大陆的这个军队的东部战区的113编队啊，这133编队，它刚刚完成了一次比较针对日本，但其实连带也影响针对台湾的一次这个航行。那昨天他是通过了横挡水道，就是安美大岛跟这个横挡岛的水道，然后今天刚刚中午又宣布他又绕回来，然后从这个羽西水道，就与那国岛跟西表岛，那这2个地方离台湾都很近了，那又绕回去了，又回到了这个第一岛链以西啊。但那其实我觉得，当然很多人就推测了，那应该是针对日本前2天的护卫舰这个雷护卫舰通过台湾海峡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去进行一个针锋相对的一个反制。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说，其实高市早苗他上任以来，他就是不演了嘛，他就是要继承安倍的遗志，说要完成这个像杨老师刚刚讲的日本的这个强军建武或摆脱战后和平宪法体制的这个规划。所以我们刚刚说，他除了昨天没有通过国会哦，昨天是一个这个内阁的会议就宣布了要修改武器出口3原则，把过去只限于救难、运输、警戒、监视、扫雷，以前只有这5个大项，不伤人的、不致命的、不做攻击性的东西可以出口，现在他把这个类别的这个限制取消了，以后战斗机啊、护卫舰啊、飞弹都可以卖给谁呢？以前是规定不能卖给正在交战中的国家，那现在这一条也拿掉了，就是说只要经过4大臣，就是日本首相自己加上官房长官、外长跟防相4大臣决定，然后报这个国会通过就可以了。